其实，在医院做睡眠呼吸检查，它会提醒你几件事嘛，就是睡前不能喝酒，不能喝咖啡，不能吃一些安眠用药，因为这些都会让你的这个数据不精准。然后加上另外就是可能可以带自己习惯的枕头，对，因为就是你会不习惯，其实睡不好。那一般我们这个睡眠检查通常要睡满6个小时，它的数据会比较精准。那如果说你在那边睡得不好，然后数据不精准，其实是没有意义的。那所以像居家睡眠这个东西就是有它的好处在，不过它也有缺点，就是刚刚 Yuki 有讲，它身上接20几条电线嘛，那你看这个居家就没有做这么多，那所以它少掉几个，少掉脑波，它少掉动眼的侦测，对，然后少掉肌电图，这些就没有办法。像刚刚提到这个夜间肢体抽动症，这个就没有办法检测，因为它没有办法去检测你的肌电图。是，好像一般来讲，发现配偶有睡眠呼吸中止或打呼。通常是另外一个他的枕边人发现。对，其实这很有趣哦，因为我刚刚有跟大家提过嘛，其实都是中年肥胖男性。那通常呢，这种就是你知道男生就是这种 type 的人，就是他通常都自己主见很强，他们其实没有很想治疗。那通常我们就会跟病人开玩笑说，你这个病啊，大概就是2个选择。一个就是你好好来治疗，不然就你换老婆。因为你打呼这么严重，你枕边人没有办法入睡啦。而且枕边人会非常担心啊，你常常呼吸停掉，对，而且你白天精神很不好，像有些人是卡车司机，那个是真的会造成车祸的。其实有非常多的报道，就是司机在开车过程中睡着。最近不是在选举吗？对。有一个太太跟安公吼，因为他先生选议员选过2届都没有上，伊讲老公你这边这个选上的机会太大了。他说为什么？他说你呼声很高。哎呦，你呼声最高。这个老婆是酸民吧？很酸。一共就把打呼那雷公力打。那请教阮医师哈，这个睡眠呼吸中止一翘起然后拢无差异啊。对，就是我们刚刚讲，它有很多慢性的并发症嘛，所以这个疾病就是我们刚刚有讲它。睡眠呼吸中止的代表讲伊的气管有卡塔里啊。其实不是气管，气管以下我们叫下呼吸道，那我们要气管以上的地方阻塞，我们叫呼吸睡眠中止症。所以如果是气管以下的阻塞，例如说就比较像气喘，或是慢性的肺病、慢性转性肺病这种比较常，就跟抽烟啊，或是本身气喘有关系。那我们上呼吸道这一块的话，就是刚刚有讲它的重要性嘛。那至于要怎么治疗，就是我可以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。那通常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先来做睡眠检查。那睡眠检查我们会帮病人分成轻、中、重。那通常轻度到中度啊，我们大概经常都是以生活作息的调整，就刚刚有提到侧睡，然后例如说戴口腔的矫正器，把牙齿往外拉出来，然后舌头往外拉出来，然后或者是减重减重这很有效哦，就是根据舌头怎么拉出来？它有那个就是带那个就是我们叫 oral plan， 就是牙齿的矫正器还是什么，就是你戴着之后舌头会被强迫就是拉出来。不是光用点不是，因为你在咬合的时候啊，像我好了，因为我们下巴比较后缩所以呢，然后再加上这里的空间不大，所以像我们睡觉的时候，舌头往后掉就会塞住了我的呼吸道。所以当我用一个矫正器把我的下巴往前拉，它就会顺带让我的舌头往前移动。所以我在睡的当中，它是下巴往前拉，所以舌头不容易去塞住我的呼吸道，所以就透过这个咬合装置，就可以维持我气道的通畅。对，那一般来说，如果减重大概10%的体重啊，可以让这个我们刚刚讲的 AHI 这个数字下降26%，这是国际期刊上有。AHI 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，刚刚他 Yuki 讲的它的严重程度，就是我们刚刚讲1小时几次，对，这个严重程度。那降多少？降26%，就是掉10公斤。比方说我77公斤，我只要降到67，对，那我的你有可能就从重度变轻度了，你就可能可以不需要带呼吸器了，对啊，所以减重是蛮重要的，那至于就是刚刚有讲到，就是一般就是重度以上的，通常会建议带呼吸器嘛。那可是又有人带不住要怎么办？那这时候就是我们耳鼻喉科医师的功用啊，就是我们可以帮他做内视镜，确认他的位置在哪里。那现在比较多都是做这个多层次的手术，就是我们可以看他到底是哪个地方阻塞。例如他是鼻子阻塞，那我们就做鼻中隔手术。那如果是扁桃腺太大，我们把扁桃腺切除，做这个悬雍垂悬吊手术。那如果有些人是舌头太大，舌底太肥厚，那可以做舌根的切除手术，用达文西手术去做这个舌根的切除。那至于说有些人刚刚讲的是下巴后倒啊，那可以做正颚手术，我们可以把下巴这个地方截断往外拉出来，都有改善。甚至我们可以把这个舌骨，就是我们这个
喉咙这个骨头往前拉扯，然后就会让这个后面呼吸道通畅很多。那甚至现在最新的台湾还没有啦，就是国外是怎么样？就是我们刚刚有讲过，睡觉的时候舌头后倒会造成这个呼吸道的阻塞。那在美国其实做蛮多的，他们就是既然你舌头会后倒，那怎么办？我就做一个感应器，放在胸部像心律起搏器一样，那我接在你的舌头的神经上。我在你每次要呼吸的时候，我就刺激它，让你舌头往前吐出来。哇！我们叫做 hypoglossal nerve stimulation， 就是一个神经的刺激器，像起搏器一样。那它是要手术装在身体里面，手术装在身体里面，然后连到舌头的神经。连到舌头，这是从脖子这边会打开，然后连到脖子。这个通常非常贵，都要100多万的，在美国做非常贵的。你也被呼吸就该点起来，对啊，想要有一个好的呼吸啊，对吧？是最重要的嘛，没有呼吸就没有机会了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孔就会都在吗？没有缝起来，它是缝在里面，缝在里面的。对，就是好像我身体被植入一个晶片。对，这就很像你心脏，有些人会莫名其妙心律不整，或者是有些人会停掉，所以他们也会装一个那个在里面电心脏。对。那我有个问题，我想问一下，所以因为我上次访问一个医生的时候，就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你不要认为它只是呼吸的问题。刚刚阮医师也有讲嘛，但它是否有个因果关系啊？因为我上次问的那个主任，他跟我说，如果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就是刚阮医师讲的男性肥胖，然后再加上说有一些条件嘛哈。他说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慢慢会伴随让你有糖尿病，让你有高血压，让你有很多身体的疾病哦。可能你控不好。对，那因为唐爱珍她的老公的问题，是因为她老公有家族性遗传的高血压，她又有糖尿病，所以其实如果你有糖尿病又有高血压，他的意思是说，到底是糖尿病对因果关系是导致会睡眠呼吸中止，还是睡眠呼吸中止导致这些？其实我觉得这有点难去界定，但是就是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大型研究是怎么做？大型研究就是说，我们把有这个病的这一群人抓出来，例如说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这一群人，跟没有睡眠呼吸中止这一群人，我们2群人来比较，去做统计学的比较，发现说，这群人糖尿病比别高很多，然后他的就是会有就是精神方面的疾病高很多等等，然后或是有例如说他有就是勃起功能障碍的比例会高很多，所以我们发现这2个疾病有相关。那至于详细的生理机转，其实有一些有找到，有些没有。例如说，像你这个长期缺氧会造成就是难以治疗的高血压，这个已经找到机转了。对，因为这跟什么勃起功能有什么关系？这个之前那个勃起要充血啊，血液循环不好啊。对，他有特别，我比你懂啦，我是帮你问的啦。就是他们有做研究啊，发现说这样的男性，就是不论男性或女性，男性比较多啦，就是我们讲的，然后就是性欲下降，然后勃起功能会有障碍。对，这个就表示会有睡眠呼吸中止。所以你看。所以呢，老公又吵，然后又勃起又有困难，当然是搬到旁边去住。而且谁会跟你睡啊？合并夜尿比较多，晚上一直起来尿，这个也不行。谁给能无放开在屋2个差都不懂。你看个隔壁有个你是没错，我跟你讲。大概你这50岁查某人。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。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